前款还有店里开盲盒。开盲盒？对，1000元餐厅开盲盒，餐厅上啥？我吃啥？我们今天来到了米其林推荐的家常菜，超级难订的，之前吃过都赞不绝口了。我们来看老板的料理到底神奇在哪里？走一个，有没有？预约不易，请勿迟到。我们进去瞧瞧到底有多厉害。今天拿着1000块，让你店里开盲盒。开盲盒？对，让我随便点店的招牌菜。我不用跟你交代。点你觉得顶的那种的。顶哦。对，因为我真的想吃超久了，昨天就无意间想说，不然打一下电话，我超幸运的就订到了哎。我今天开盲盒的第一道就是他们店里的超级招牌菜原蹄膀，光看这个色泽不夸张的啦，这个蹄膀的精髓就是要浇这个汤汁啦，不开玩笑的。咱们来一口饭一口肉。好好吃的乌龟啊，超香啊！然后这个肥肉吃起来完全不会腻，那真的是鸡推的一碗饭，真的完全不够。没看过这滑蛋虾仁这么澎湃的，真的有够不溜的啦！真的是满满的虾仁，我真的不跟你们胡烂的。然后是酸白菜猪肉啦，那酸白菜真的超够味，有那种酸白菜没什么酸味，是点缀而已。然后它的猪肉，它不像那种普通的羊肉。这个猪肉可能瞬间下去炸过，然后几秒马上起锅，拌好这个酸白菜，真的是今天这3道菜我超满意的，我拜托你们真的要来吃，它每一道料理都是天花板级别的，每一道都是 amazing 的美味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今天吃了什么。